既然看到这么多50万，那还有空敲键盘，这不合理吧？一个你讨厌的人能够让你获得50万，那还不赶紧的行动起来吗？发家致富近在眼前呢，毕竟你眼中的50万那可是随便一抓一大把呀。看到这么多钱还这么淡定的当键盘侠，这帮人心得多大呀。听我一句劝呢，心动不如行动，5毛钱一条评论的话，那还得发100万条才能够挣50万，更何况没准发10000条连5毛钱都没有呢。我从来不相信网上那些教人发财的话，但是我看到这帮人自信满满的样子，我想告诉这些人，看到了50万一定要先下手为强，赶紧该上哪儿领上哪儿领，万一你敲键盘的功夫被别人抢走了呢？你说是不是这个理儿呢？说了别人是50万，那就一定要去领，光过嘴瘾有啥用呢？尤其是这么大笔钱呢，千万要落袋为安呢。说句心里话，有时候我都为你们心疼，这一天天的看着满屏50万，愣是一分也没装进口袋，哎呦，这每天可是几千万的损失呀。我要是你们呢，我估计这心脏我真受不了，每天这么多损失还活得这么淡定，你们这种视钱财如粪土的样子，估计世界首富都做不到，马斯克看见你们都觉得脸红，以他那点财富和心胸怎么好意思当首富呢？我觉得真正的世界首富应该是咱们这些网友才对，而世界上脑洞最大的作家看见这些网友也应该感到羞愧，因为那些作家也未必有咱们这些网友厉害，能够在一瞬间脑补出无数画面并且还深信不疑，这天生适合去写作的人才却整日沉迷于键盘，这得错过多少文学大奖啊。还有那些世界上最了不起的刑侦专家，看见这些网友我觉得应该也好好的膜拜一下，毕竟那些刑侦专家还需要调查取证，再加上逻辑完整的推理才有结论，而咱们的网友在一瞬间连审判都完成了，在效率上简直高下立判呢。我觉得世界上那些所谓的最难破的案子应该是没有找过这些键盘侠，不然哪会有什么悬案呢？虽然很可能从悬案变成冤假错案，但这怎么能怪这些网友呢？他们什么时候对自己说的话负过责任呢？所以呀，这些键盘侠也算是响当当的人物了，这可是一个个首富级别的推理作家呀，原来离我们这么近。最激动人心的是竟然还经常回复我们，你敢信吗？我是博文，欢迎关注，每天给大家扯不一样的蛋。